今天是2004年11月多少号？25、24、25啊，25号啊。这个星期四，咱们说上星期天就不会这个坏了。还是先复习，这是藏文课第8次，还是先复习，打开第8页。24吧。反正说上星期四，24星期四。啊，行，不管它，这都是个名，不重要哈。哎，第8页咱们开始先复习啊。涅切尼哈达尔给海金迪因。涅切尼哈达尔给海金迪因。就那塞多台湾送哦。就那塞多台湾送哦。切数上行者。切数上行者。云丹西马一个人。云丹西马一个人。去了他妈约旦。去了他妈约旦。一把剑给打给菩萨着。一把剑给打给菩萨着。铁给。铁给。特给。绿给。绿。特给。军给。路给。中给。单给。大给。三给。女给。大姨。带。大姨。带。长塞普木。听菜给帕朗。带钢巴。坦白缺。塞给转部。强求给在部。七桌咖啡米沙来称。第10页。铁给。特给。绿给。特给。军给。路给。中给。单给。大给。三给。女给。大姨。带。大姨。带。改变米腰间提赛。俺了在赛他们可喊什么人亲？哈瑞真丹上包衣。驴给车中塞碗钱。连起来试一遍啊！哈瑞真丹上包衣，驴给车中塞碗钱。这个咱们也是分成一半，就到那个腿那停一下。耶米拉些热变餐腿。牛西茶包让西给心。再分着读一次。耶米拉些热变餐腿。牛西茶包让西给心。连起来试一下。耶米拉些热变餐腿。牛西茶包让西给心。不错。这个一下读下来试试啊。伢把他给伢给伢去奶忙度心。后边这个我一听咱们多听2回啊。他啷推囊内。口桥几给。给不东巴通内。给比米了。切打走。再这样熟悉点啊。他啷推囊内。口桥几给。给不东巴通内。给不东巴通内。
解比弥勒戒打所。解比弥勒戒打所。再来一遍啊！帕朗推囊内，帕朗推囊内，口窍记给，口窍记给，解不懂不通内，解不懂不通内，解比弥勒戒打所。解比弥勒戒打所。试一遍，试一下啊！帕朗推囊内，口窍记给，解不懂不通内，解比弥勒戒打所。帕朗推囊内，口窍记给，解不懂不通内，解比弥勒戒打所。不错。下边这个，也是咱们一开始先多听几次啊。口窍你给，老不对了，多唱。是口秀你给，空巴沙巴叽叽讲，原来空巴囊，秋张麦刚的，塞给同在记，囊都旧呢，买龙给卡借，咱们就还这样来啊。口秀你给，空巴沙巴叽叽讲原来，空白囊，秋张麦刚的，塞给同在记，囊都旧呢，买龙给卡借。再来一遍啊！口秀你给，空巴沙巴叽叽讲原来，空白囊秋张麦刚的，塞给同在记，囊都旧呢，买龙给卡借。咱们分两次试试啊。口秀你给，空巴沙巴叽叽讲原来，空白囊秋张麦刚的，塞给同在记，囊都旧呢，买龙给卡借。不简单，接着再来啊。让给雷巴尔谢那样，恰瓦tham戒车给主，主，最后有一个那个闭口就播，闭口主，对。让给雷巴日谢那样，恰瓦tham戒车给主，连起来这样。让给雷巴日谢那样，恰瓦tham戒车给主。嘎瓦通呢？特给觉，连起来。嘎瓦通呢？特给觉。12页。解决这百米东咱们约吧。嘎西在光给西呢。丁家哈，解决这百米东咱们约吧。嘎西在光给西呢。丁家哈，咱们一遍来试试啊。解决这百米东咱们约吧。
嘎西在公给西呢顶家哈。也便这名东上的嘎西在公给西呢顶家哈。不错，下边的啊。俺配对。阿妈看人机菜两百来。这鸡的牛儿都吃，俺配对阿妈看人机菜两百来。这鸡的牛儿都吃。再来一遍啊，整个一句来一遍。俺配对阿妈看人机菜两百来，这鸡的牛儿都吃。俺配对阿妈看人机菜两百来，这鸡的牛儿都吃。不错。下边第11节的啊。Yes.下翘，ordo, gepdo, chogundo, paredo, chimba, nando, dedo, duendo, lambdo, 13页 surdo, minudo, hasaro, hasaru, satharu, 咱们学了3个句子。第一个是下翘苏着，这个苏是代表叶格，这个叶格的意思是表动作趋向的方位或处所，就是它冲着什么方向，冲着什么地方，就是这么一个意义。这个是往东方走。第二句是给包嘎丁给332群，给包嘎丁给332群，群是来到，前边这个然是一个拉敦，就是这个也就是这个叶格，表示它冲着来到哪儿，来到那个垫子那个地方，就是来到席位上。第三个句子呢也是叶格，这个呢是表示心理活动所涉及的对象，就是他这个喜欢什么还是不喜欢什么，他就是喜欢的那个对象。咱们也来读一下啊。也切拉别，用龙觉拉觉，塞马拉嘎，哈吉苏一度翁瓦拉觉，你看他这用了是几个动词，这个第一个用了个给，这个给这个周老师说呀，这属于比较文言一点的，就是比较文绉绉的啊，实际上也就是个喜欢。第二个呢用这个叫皇后吧，母后，用了一个觉，这个是非常常用的，就是贪欲贪恋，希望什么，希望得到什么，愿意，就是个贪求的意思。他贪求什么呢？享受。这个享受这个词儿呢，一般要做动词用就是享用什么，如果做名词用呢，就是他被他享用的那个财物，代表就是财物，他比较喜欢财。这个第三个用了个嘎也是高兴喜欢，就是前边这个拉呀都是他的叶格，都是他喜欢的对象，喜欢骂就是军事练武，喜欢打仗。最后一个呢是哈基，就是这个公主喜欢的这个呀，这个上节课我说了，这个一度翁娃呢就是可爱啊、可心呐、和意啊，在这儿啊，这个他用的是一个形容词，就是他形容前边这个俗物是什么呢？俗这个最简单的就是色，
就是颜色呀、显色、形色什么这个所有的色。它还有一个转义是身体，它这个它平常用的时候代表什么呢？就是这个形体容貌，就是模样，有这个意思。所以这个公主喜欢的这个最后这个爵是贪求喜欢这个了，拉是这个喜欢的对象，喜欢是俗，俗呢带了一个一度翁娃的一个形容词，一度翁娃是这个可爱啊、可心儿啊、可爱啊，就是他喜欢可爱的容貌，他喜欢就是这个一度翁娃是一个形容词，跟那个俗是同位语，就是都不是同位语，它是那个俗的说明，就是附属形容词，俗是这个算中心词吧，它算一个形容词，算一个定语。就是他喜欢容貌，喜欢什么样容貌？喜欢这个可爱的容貌，喜欢这个可意的和心的容貌，就是喜欢打扮，就是这个上节课我说这个意思没说明确，就是一度翁娃呢，它跟那个俗的关系是一个形容词，形容词放在后边，就是喜欢容貌，喜欢什么？喜欢可爱的容貌，就是这个记录。咱们今天呢接着往下学，下边呢这个拉宾这个它起个什么做间接宾语，就是有时候它涉及到一个东西之后啊，它还有一些状语性质的那个说明性质的，那叫间接宾语。位于动词之前和主语直接宾语之间的次序较自由，各自处多用拉。他说这格助词多用拉的意思就是说他不用他那个前边那7种变体。咱们来看他的例子啊，这个爱是怎么回事呢？爱是啊加了一个撒，啊是我，撒是句格，啊一加撒成了一个主语了，是吧？就是及物动词的主语。及物动词的主语呢，为了跟宾语做区别，所以它要带一个句格。啊就是变成了爱，这成了我。这我是主语，我要做动作了。我要做什么动作呢？咱们说过，你可以直接上句子最后去找那个动作去。你看那句子最后是个勤，就那个省略号前头的是个勤。勤是什么呢？是给布施，给勤是给，我给，你看主语谓语都有了，肯定是我给了别人一个什么东西，这两个已经确定了。说给了一个什么东西还是给了谁呢？这个你再上中间去找，一般挨着主语是什么呢？是宾语，就是给谁啊？这不是给那个给什么才是宾语，它这个不是这样。咱们来看它是什么啊？难脚巴拉，读一读，难脚巴拉，我说一下这个读法啊。这个第一个那个拿呀，有一个上加字，拿一加上加字变成什么呢？平声，4个鼻音一加上加字变平声，对吧？变成拿后边一个拉就变成了乃，是吧？乃后边这个字呢怎么读呢？是这个单独读那个爬呀大是卡加 o 是桥，但是呢前边有一个前加字爬。第35行的这个字一加前加字不松气，所以不读桥，读脚，不松气了，变成加，读脚儿，是吧？脚儿这样读。注意，前边是乃，后边是脚儿，这个乃跟脚儿之间呢有个啊，这个啊有时候呢就变成了 n， 就发一个 n 的音，就成了上前一个字的一个韵尾了，就是乃再加个 n 就成了南，本来是 n 啊，本来是 i， 这现在加一个 n 变成了 n， 就是乃变成了南，就是发那个南北的南的那个音了，就是最后加一个，把前边这个啊加到那个后边这个啊加到前面那个字当韵尾，南角儿巴拉，这是读音。咱们再说意思。意思呢，
这个乃是什么意思呢？乃啊，就是真实、实际、正确、正常、本源、原始。你自己你去体会这个意思一下啊。安静，这个乃的这个含义啊非常丰富，可以说是印度这个梵文里头这是现在这是这个藏文的翻译了，咱们就说它是根据梵文那来的哈，就说梵文里头的这个字啊，相对应的话非常丰富。那个字基本的意思就是什么呀？就是整个世界的那个根源、本源、本来面目，整个世界的本来面目、真实面目。那就好像修道的人追求的那个目标。这是这个南鸠啊，这个词这是世间词儿，就是瑜伽嘛，这是世间词儿。咱们就说它的世间意义，就是说跟外道是一样的，这个就是说在这个梵文里头是大家通用的，不是佛教专用的词。这个瑜伽什么意思呢？瑜伽有2个词组成，前边这个乃就是什么呢？就是真实、实际、正确、正常、本源、原始、安静、正常，反正几乎就是说这个世界的本来面目、真实面目，反正最真实的、最好的、最这个最应该的，就是这些东西啊。这是第一个字的意思。第2个字的意思觉儿，这个为什么能这样讲呢？因为藏文是意义，它是按照意义来把这个2个译过来了，所以可以讲意义。这个觉儿是什么意思呢？觉儿的意思是本意是圆满兴盛，它是一个这个本来是个动词，圆满兴盛。那个韩老呢译成充裕，就是说很饱满，很这个富裕，那个意思，圆满兴盛。然后它变成名词的时候呢，经常就做财富讲，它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到达，到达回归落，好像落叶归根一样，和相应，这是它的第2个意思。咱们现在呢主要就取它这个第2个意思，就是到达、归、落、和相应，相应。然后这2个字合起来，你看什么意思呢？与本源相应，这就叫瑜伽。就是梵文里头瑜伽的这个词的这个意思就是什么呢？和本源、和原始、和真实相应，和真实合到一块儿，和真实和，归到真实，落到真实，到达真实。在印度啊，那个时候很多外道啊，水平很高的。大家比较公认的一个真理是什么呀？就是人所见的东西都是虚妄的，都是假的，不是真实的。他因为他那个禅定功夫很深，他一看就知道这些都是假象，根本都那个不真实。你想怎么变化就怎么变化。你坐禅达到初禅、2禅，达到4禅真正神通就出来了。神通出来之后，你可以把水变成土，可以把这个石头变成金。它根本就这个外边这些东西根本没有那个真实的东西。那个给他那个小框，这是跟那个就是说外道啊，他水平就很高。外道这个就是这个像这个基本常识，大家都是公认的。所以呢，大家都来修瑜伽，都来修行。说修瑜伽是干什么呀？所谓瑜伽就是与真实相应，就是说要跟真实和，要走到真实去，要抛弃这个虚妄，这是瑜伽的意思。瑜伽再加个8，就变瑜伽是一个动作，修行动作哈。那个它就是想吐啊，它就是一个修行动作，加一个8呢，就是什么呢？就变成了人，就是修瑜伽的人，然后加一个拉是什么呢？就是业格，就是这个句子主语不是说我给什么东西吗？然后呢，我给什么东西，那个东西是宾语，我给谁，
就成了间接宾语了，就是说明我给这个东西给谁，这个好像补语似的，补充说明这个动作的一些情况。所以这个拿呢就代表说冲着谁呢？冲着一个修瑜伽的人，瑜伽行者。咱们这你看第2页过来他翻的什么呀？就是瑜伽行者，就是瑜伽加一个八就变成了修瑜伽的人。说我给那个修瑜伽的人，我给那个瑜伽行者，就是修行人，就是我给那个瑜伽行者呢，给他什么东西呢？后边塞给他金子，是吧？塞是金子，金子后边跟一个学是什么呢？学是钱，1两1钱的钱，1斤1两1钱，那个钱，1两是10钱。然后后边跟一个扛是什么呢？扛咱们原来学过，是什么？是一个问话。扛就是什么在哪儿怎么回事儿？是一个问话。在这儿这个扛呢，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1 2 3 4的1，就是如果一个东西只有一个的话，他在这藏文里头他经常不直接用那个1，他就用那个扛来代替。这个扛呢就是说他扛前头要是一个这个量词，就是说比如说1瓶1罐你像现在就是1钱，他这个扛呢就代表1。这样的话，这句话咱们意思看一下，连一下啊。是我是主语，秦是给，恁就把拉，就是我对着这个人给，我把这个东西给了这个修瑜伽的这个人，给他什么呢？塞日，给金子，给金子。这个金子后边还有这个形容词，什么样的金子呢？学扛就是1两不是1两了，1两太多了，1钱，1钱。这是这个米拉日巴呀，他要出去学法术，出去这个为什么学法术呢？因为那个咱们大家可能知道这个故事，就是他父亲死的时候把家产托给他叔叔，结果他叔叔到他长大了呢不还给他，还跟他们家打架，就跟他们家说，你有人多你就来打架吧，你要是人少了你就去学法术吧。你反正意思就是说就是不给了，你有什么本事就来吧。然后他母亲没办法，你打不过人家那个人多，然后呢他母亲就让他去学法术，让他学法术呢，可能是家里头把地卖了一半换成金子，然后他带着这个金子呢去这个作为这个学费，去学法术。到这儿呢，他给这个瑜伽行者，这个瑜伽行者可能是带他去见上师的呀，什么现在我记不清了就是给他1钱，这个金子。再往后看，悄摸了，这个悄摸是什么呢？悄就是这个主人，主人，这个那个时候呢仆人的主人悄。这个如果要是男主人呢，就加一个叫爬哪若，后边那个加个爬哪叫巧窝，爬哪若中间用一个点隔开，就跟那个摸似的，隔开。巧窝就是男主人。这个男主人呢，有时候这个词儿也用在什么呢？就是这个国王，这就是全国的主人嘛这个或者是说这个人很那个英雄，比如说圣雄甘地巧窝。这个藏族人就把那个大昭寺文成公主进藏的时候，不是带了一个释迦牟尼等身像吗？就把那个等身像叫做巧窝，就是这个人杰大雄，有点就跟咱们的大雄宝殿，大英雄，就是那个意思。这是男的用巧窝，女的呢就用巧猫就是什么呢？女主人，女主人公，女这个主母。这儿呢是表示谁呢？表示那个上师的这个叫他这是怎么翻？我看叫师母，给师母。那这个上师就是巧窝了，那师母就叫巧摸，巧摸了。
这个拉就是给这个师母，塞儿也是给金子，小允是七，给七钱给师母。最后一个词儿呢是披，咱们好像是学过，是奉献，献给，比较这个尊重的这个献给。哎，你看这用的词儿都不一样。给这个瑜伽行者呢，这个是勤，是给，就是一般的给，可能这个瑜伽行者呢是帮了他的忙。然后给这个师母呢，这因为以后你就要在这学习了，这以后要这个就是大量的照顾你了，哎，这就要给这个七钱，哎，这个动词也变了，比较尊重的意思就明白了。咱们来读一下啊，哎，南脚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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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塞小康亲，塞小康亲，巧毛了，巧毛了，塞小短皮，塞小短皮。哎，他这几个都是单独读的，没有那个当双音节读。咱们再来一遍啊，哎，南脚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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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塞儿小康亲，塞小康亲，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塞小短皮。分两段读一下啊，哎，南脚巴拉，塞儿小康亲，哎，南脚巴拉，塞小康亲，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巧毛了，塞小短皮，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巧毛了，塞小短皮。小，这个小是声母是西，韵母是 o， 小，哎对，小，咱们再来一遍啊，还分开读啊，哎，南脚巴拉，塞儿小康亲，哎，南脚巴拉，塞小康亲，哎，南脚巴拉，塞儿小康亲，哎，南脚巴拉，塞小康亲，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巧毛了，塞小短皮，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巧毛了，塞小短皮。咱们也闯一下，连起来试试啊！哎，南脚巴拉，塞儿小康亲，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南脚巴拉，塞小康亲，巧毛了，塞小短皮。再来一遍啊！哎，南脚巴拉，塞儿小康亲，巧毛了，塞儿小短皮，哎，南脚巴拉，塞小康亲，巧毛了，塞小短皮。不错，这个能认下来，然后就是一个熟悉过程了。回头听着录音再熟悉熟悉。好，翻过来，你看他这翻译是我送1田金子给瑜伽行者，奉献7田金子给师母。下边一句话啊，客给是什么呀？你给是什么呀？给是句格，哎，句格，这主语定了，你是句格，你要做动作了。他做什么动作呢？最后看啊，吟是个助动词，不是主要动作，吟是助动词，它前边还有一个这个重要就是中心的动词是什么呀？勤吧，哎，就是布施，就是给，哎，这个吟呢是一个强调，说是你哎给的，这个你给了我，哎，不是这还不知道给谁啊？现在是你给这个主谓语都出来了，下边看给谁，回来再看主语后边，拿了，哎，这个平常要练习就读这些音调，就是你比如说这儿吧，你一读啊，
因为拉是叶格，它是一个格助词，是虚词，要读轻声，所以呢，是单独读了，这样读就不能读成双音节词，不能读啦，就不能这样读，因为它那个拉是一个虚词，不是实词，要读轻声，所以是啦。啦呢，就是冲着我，给我，你给我，这个人都定了，给什么东西呢？舍东，前边这个字呢，单独读是撒，是吧？哎，撒是什么呢？撒就是吃的食物，吃的东西。撒这个是吃的东西，它这是这个转义了，实际上就是吃。后边那个东就是喝，哎，这就是吃喝，把吃跟喝合在一块儿，就变成了吃喝的东西，哎，就代表吃喝的东西，就代表食物食品，哎，这个撒，因为后边是写就是闭音节，所以撒带一个小帽子，就是就成了舍，哎，就成了舍东，哎，吃喝的就是这个食品。这个舍东呢，还有一个形容词是莽包，莽包是多，是吧？很多的，哎，莽包是很多的，就很多的食品。整个句子清楚了，你给我很多的食品，哎，下边你看，你给了我许多食品，咱们来这个也来读一下啊，却给俺了，舍东莽包秦巴音，舍东莽包秦巴音，却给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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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舍东莽包秦巴音，能读准就行。这个哪儿这个有什么问题就可以问啊，咱们随便一下。下边呢，第12节呀，跟前边那叶格有什么区别呢？它是一个这个就是叶格里头的一种，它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记起，就是说就是这个东西，什么意思呢？就是代表这个主语呀，它就变成了这个东西，就是主语，就是那个主语那个东西啊，它就变成了就是这个东西，哎，主语直接变成那个宾语，就是或者说主语发生变化的结果，记体叶格是这么个意思。这个你看它的说明说记体叶格呢，忒逆，哎，像这些词组啊，你都读音呐，什么都练习，意思呢也记。忒是那个，是吧？你是什么呢？你就是他，就是那个就是他自己，就是他本身，就是一种强调。忒前边有一个说给包你给，就是强调就是国王，就是国王本身，不是别人，他亲自下了一个命令，就是国王。这个你就是表示就是自己本身这意思，哎，就是强调就是自己本身。所以记体叶格是说什么呢？忒逆就是说他自己，就是说这个记体叶格前边的这个拉前边的这个东西啊，就是那个主语自己，就是那个主语自己就现在就成了那个叶格了，记体叶格就是那个主体，这个意思。说记体叶格呀，为叶格的一个分支，其标志是格助词那一堆啊，除了哪都用。记体叶格名词表动作的结果，表你动词做出来的结果，在句中做补语。咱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啊，说做不及物动词的补语，位于动词之前，表主语变化的结果，就是主语变成了那个东西。哎，忒逆
记忆体，就是说就是主语变的，就是主语变成了宾语。咱们来看一下它的记事儿啊。咖啡什么呀？食品。其中这个咖啡你啥来吃？咖啡就是食品。咖撒是食品，加上一个这个撒，就是是不是加的撒呀？好像就是咖啡是食物。马，然后是咻是一个动词，是消化，吃了东西消化的消化。咻是消化。这个麻是否定的意思，米一般都是否定的意思。马修，如果要是弱化一下就成了抹修就是不消化，抹修就是不消化。食物要是不消化，土肚牛，涂是毒药，涂是毒药。这个都是这个拉丁，是这个叶格，就是集体叶格。这个叶格是咱们说了，叶格是表着它指的方位，它这个地方是一个集体叶格，是一个特殊的，就是说是主语变成了这个东西，就是主语给变成了这个东西。你看它这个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毒药。这个最后一个词是动词，动词是gewür是什么呢？就是变化。这个由于它这个变化呢，引申出来一个翻译，就是这个从这种语翻译成那种语，这个也是用这个变化这个词儿。比如说咱们说那个藏文大藏经分两大部分，一个是干珠儿，一个是单珠儿。干珠儿嘎，咱们前边别嘎，我是话的敬语，话的敬语就是圣者所说的话。干珠儿，这个珠儿就是这gewür就是翻译的佛语，就是这是一部分。然后单珠儿单是论单珠儿翻译的论，就是佛的弟子说的论又翻译过来，所以藏文大藏经分两部分，干珠儿是佛语，单珠儿是论。这个珠儿就是这个gewür，gewür就翻成珠儿，挺好听。这个地方呢，取它的本意就是变化，说食物要是不消化呢，它就变成了毒药。主语是食物，咖啡，这个主语是食物。抹修就是这个，如果不消化的话，这个食物呢，它就会变成了什么呢？变成毒药。谁变成毒药呢？就是那个食物变成毒药。就是说，你吃这个东西消化不了，在肚里窝着，那就成了病了。所以它变成毒药了。这是这个，就是好东西，你要是搞得不对头，你这个你就弄成这个坏事了，就这意思。下边一句，土讲些呢，或者是这个些，这个拿呀是这个如果，这个拿是假设句，后边跟拿就是如果假设，这个拿呢也是虚词，应该读成轻声，那这个是不是就应该读成土讲谢呢？是不是这样？我现在记不清这个周老师怎么读的了。反正就是说，如果你把它读成虚词呢，可以单独就读那个谢。谢是什么呢？是知道，是吧？谢是知道，谢热很好的知道，就是智慧。这个知道啊，它还有这个就是含义，就是什么理解、精通。谢有这个一般的谢，有这个很好的谢。谢热那就成了特殊智慧了。
所以这个谢啊，它有这个理解、领会，这个很那个掌握的很好，很精通，有这些意思。说荼就是这个毒药，姜是什么呢？是野。咱们那个不是说那个夫妇几姜，就是也买了一个瓶子，也说这个毒药呢，这个谢呢，你要是如果知道了毒药，加这姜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虽然是它是毒药啊，它也能够这个起好作用，它有这个也有转折的作用。就是虽然它是毒药，你要是知道了之后啊，它也怎么样呢？也后边是 mandu gir， man 咱们学过是药，荼是拉菌，是那个叶格，就是前边那个毒药啊，它就变成了这个药，后边给人还是变成什么？变成药。谁变成药呢？就是那个主语变成药，就是毒药变成药。这样的话呢，这个就是这叫记体叶格的意思，就是说那个主语它就变成了那个宾语，变成了那个结果来，就是那个主语变的，记体叶格。毒药如果知道了、了解了，你知道这个毒药的性质啊，你像说是药三分毒，所有的药都是毒药，但是你了解了它呢，它就变成了药。虽然是毒药，它也就是这个转折的意思。虽然是毒药，你要是了解了它呢，它就也能变成药。毒也能变成药，那个有一个转折意义。虽然是毒药，你知道了就可以变成药。虽然是食物是好东西，你这个吃的不合适，它也会变成毒。这是一个辩证法了啊，咱们来读一读试试啊。卡塞莫修荼毒酒，卡塞莫修荼毒酒，图讲些那满肚酒，图讲些那满肚酒。现在读这个些那呢，实际上也不是说把它当一个双音节词来读，就是谢还是单独读，但是这个那呢，由于它是这个假设语气，就是假设语气，就有点这个就跟那个周老师读那个说叫什么这个嘎拉通呢，特别绝，就有点那个就是他是读轻声，但是呢，由于他这个句子呀，说他这样困难呢，他就跑，他是强调往上挑一下，嘎拉通呢，就是汉语就是说这个人他这样的困难，他就跑，他强调，所以呢，这也是说这个虽然是毒药呢，你要是知道了呢，他故意这个提高声调，他就成了药，所以呢，就是说先呢，也把它提起来是那个意思，实际上还是轻声，这个地方就给它变了调了。图讲先呢，满肚酒。毒药知道了呢，它也能变成药，就是有点这个调啊。再来一遍啊。卡塞莫修荼毒酒，图讲先呢，满肚酒。卡塞莫修荼毒酒，图讲先呢，满肚酒。这个连起来试一次啊。卡塞莫修荼毒酒，图讲先呢，满肚酒。卡塞莫修荼毒酒，图讲先呢，满肚酒。
不错。咱们要不要休息一下呢？你们觉得？啊，无所谓啊，无所谓，咱们就来啊。哎，咱们来。这个下边一句啊，下边一句是人是山是吧？tham戒一切，记住这经常用的一切法一切什么tham戒，tham戒就是一切，这是一个常用词。这个人tham戒就是一切山，所有的山啊，一切的所有的全部的啊，这个意思。抽包日松，抽包日松，抽包日松，哎，这现在呢，咱们是这样读，到读句子的时候，一般最后一个词呢，一般用轻声啊。这个抽包这儿呢是什么呢？就是山谷，它这翻成涧谷，就是低的那个地方，哎，抽包山谷就是。那个抽包的包后边那个然就是拉丁，就是这个加上去的，就是集体业格，就是什么呢？主语变成了这个，哎，松是什么呢？是这个走的过去时，走路的走的过去时，走的过为什么用过去时？你按说下挑数着是这个走的现在时，哎，这为什么用过去时呢？表示它已经完成了，已经这个走成那个样子了，已经变成那个样子了，哎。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就是人tham戒是主语，松是谓语，走到哪儿了呢？走成什么样子了？然前头走成了抽包，走成了山谷，所有的山头山岭都变成了涧谷，都变成了低谷，这是沧海桑田了，这个变化很大啊。这个咱们来读一读啊，人tham戒。人tham戒，抽包日松，人tham戒抽包日松，这个比较简单了，主要就是语法意义上就是知道有一种这个拉丁有一个作用就是什么呢？集体业格，就是主语变成了那个宾语。再看一个啊，后边这个趴呀，它永远是不变的，永远不会变成这个不松气，因为它是第一竖行，第三竖行才会变。这是那个猴子，加上这个乌，加上那个就变成了小猴子，是吧？咱们说过，把那个上边加 a， 这边加这个变成小猴子。这个处，这是我的不好了啊，我没有那个查这个的确切含义，因为整个这个呢，就是说这个猴仔们，这个门是那个 nam 不是那个就是复数嘛，就是有很多，哎，这个处是这个猴仔儿。就是小猴子们，这处 nam 给，这样你经常练习，这样哪个是重读，哪个是轻读，哎，就习惯了。骆驼塞北，骆驼是这个庄稼。就是咱们种的庄稼，谷物庄稼，这个农作物了，就是塞是这个吃，塞巴就是吃，变成动词，加上一个撒是这个塞北，加上撒是这个由于就是句格，加上它是句格，句格有时候表示那个动作的原因，哎，就是你后边的动作，你看是松，就是还是变化，这个松走也有变化的意思。它这个发生变化的原因呢，是由于前边这个原因，什么原因呢？就是猴仔们
这个给呢，那给这个给呢也是这个句格，句格这就是主语，句格呢就是猴崽们他们干什么呢？吃，后边这个塞就是吃，塞巴吃什么呢？吃骆驼，吃这个庄稼。那个猴崽们原来可能就是吃那个野果子呀，什么森林的自然生长的。现在呢，吃这个庄稼，庄稼是什么呢？是人种的，是这个就是人作物的农作物嘛。他们改吃这个庄稼之后呢，由于这个原因，这个这个句格是加在整个句子上的。由于整个这个句子，就是由于猴崽们吃了庄稼这件事儿，由于这个原因，后边发生一个什么事情呢？补养空肚松，补养空肚松，补养空肚松，补养空肚松。补就是毛，就是动物身上的毛，人身上大概也能用补，毛。养是野，就跟那个姜一样，都是野的意思。养，但是它们也分别有一些不同的其他的意思。它主要意思就是野，羊就是野。通是短，长短的短。途是拉丁，就是记体叶格，就是主语呢变成了，就是那个主语变成了这个宾语。主语在这个短句里头，主语是补，就是这个毛。松是走，也是变的意思。走到哪儿变成什么呢？变成了通。通本来是个形容词，就是短的，长短的短的。现在呢，他把这个形容词当成了一个这个结果名词用，就是毛变得短了，毛变成短的了。这个语法意义，它通读这个语法意义就是什么呢？拉丁是记体叶格，就是主语变成了宾语，毛变短了，变成短的了，就是变的那个结果。后边那一句呢，句型完全一样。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就是尾巴，就是尾巴。九妈，九就是尾，这个麻就是跟那个八窝什么蛙一样，就是加一个那个名词化。九妈就是尾巴，尾巴呢也变短了，也变成了通，就是主语变成了宾语，这就是记体叶格的作用，就是记体叶格表示动词变化的那个结果，主语变化的那个结果。这个整个这个句的意思就是说，猴崽子们开始吃庄稼之后啊，由于这个原因，它的毛呢也慢慢的变短了，那个尾巴呢也慢慢的变短了。这什么意思呢？这我看是哪儿的这个节，我不知道是哪个书里的故事啊。这个大概是什么意思呢？这是一个可能是一个民间传说，好像这个藏族啊传说呀，这个人是猴子变来的，好像有这个传说。我记得这个记不清啊，我就给提供一个大概的意思啊。我记得好像是这个也有一个传说呢，就是说好像藏族人呢祖先呢好像是这个妖怪还是啥，还是一个什么神呐，跟猴结合生的这个后代。反正这都是一些这个就是传说故事了。大概是在这种故事里头啊有这样的话，就是这个猴呢吃了庄稼之后毛也变短了，这个尾巴也变短了，这是这个故事里的这个情节。咱们来读一读啊。接触南给，接触南给，接触南给，接触南给。骆驼塞北，骆驼塞北，骆驼塞北，骆驼塞北。补养通肚松，补养通肚松，补养通肚松，补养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接触南给骆驼塞北，接触南给骆驼塞北，接触南给骆驼塞北，接触南给骆驼塞北。补养通肚松，补养通肚松，九妈样通肚松，
九马养通度松，九处南给骆驼塞北，九处南给骆驼塞北，富阳通度松，富阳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语法意义就是说，主语变成了宾语，这就叫系体叶格，就是主语变化的结果，就是那个拉丁前头那个，就主语就变成了那个拉丁前头那个，这就是系体叶格。忒逆就是它，就是那个主语变的。下边一个第二个这个系体叶格的，咱们看它这个用法啊。做及物动词的补语，前边一个是做不及物动词的补语，就是主语变成了什么。这个呢是做及物动词的补语，位于动词之前，宾语之后，表宾语被改变的结果，就是前边那个是表示主语改变的结果，这回呢是表示宾语改变的结果。哎，就是那个宾语它变成了它，变成了这个东西。哎，系体叶格就是前边那个东西变成了它。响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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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包就是舅舅吧？哎，舅舅，响包就是舅舅，加一个仨变成了句格，这是这个句子的主语，及物动词主语加上句格。乃，咱们学过一个是做虚词的，是吧？是以后什么什么之后，这儿呢是一个实词，是个名词，就是青稞。哎，乃是青稞，青稞就是这个藏族这个青藏高原上的麦子，跟咱们不一样，那高寒地区嘛，种法啊什么这个味道跟咱们都不一样。哪个猫是这个黑色的，哎，那猫是黑色的。莽包是什么呀？多，嗓包是好，莽包是多。你这样记，莽包忙啊，多了不是忙吗？够忙的那就是多。哎，莽包，哎，仓度倔，仓就是酒，不饮酒，这是五戒之一。哎，仓就是酒。途就是拉丁，就是什么东西变成了酒。倔就是这个煮饭的煮啊熬啊，哎，那个倔就是煮熬粥煮饭那个煮。你看这句什么意思呢？响别是舅舅是主语，乃是青稞啊。咱们说过，一般是看了主语先看最后一个找谓语哈。谓语干什么呢？倔就是煮，哎，煮呢前头呢煮成了酒，这是这个把一个东西给煮成了酒，把什么东西呢？乃，哎，宾语在前头，把青稞给煮成了酒，就做成了酒。这个青稞呢带了点形容词，什么青稞呢？哪猫？黑青稞，它这个有几种青稞我也不知道了，反正肯定有一种是黑青稞了，好像后边还出现一个白青稞，好像。哎，把这个黑青稞呢给煮成了这个，是不是咱们这个就跟咱们黑麦是不是似的？哎，这边一种吧，哪个猫是黑？莽包也是一个形容词，两个形容词，把黑的青稞呢，很多的黑青稞给做成了酒。哎，他做酒干什么呢？就是在这个米拉日巴长大之后啊，是10几岁啊，他舅舅跟母亲商量啊，认为这个他的叔叔呀，应该把家产跟田地啊交回到米拉日巴手里了，因为米拉日巴成人了啊，他应该这个成家了，那个就是立业了，应该交回来。所以呢，他舅舅啊就把青稞做成酒，然后准备了很多食品，开了一个这个家庭宴会，把他叔叔呢请过来，然后吃喝一顿呢，就提出这个问题来，就是说米拉日巴长大了，你应该把当初这个他父亲把这个家产交给你，现在他长大了，你应该交给他了。哎，是酿酒是干这个用的。结果呢，没想到他叔叔呢，这个坏了啊，良心都坏了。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咱们来读一下这个句子啊。响别
想变，乃南无芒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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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强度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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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乃南无芒波，强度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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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别，乃南无芒波，强度觉，想变，乃南无芒波，强度觉，想别，乃南无芒波，强度觉。想变，乃南无芒波，强度觉。咱们课上的任务就是把它一个是音读准，再一个就是意思都把它理解了，语法意义理解了。你看这个语法意义就是舅舅是主语，煮什么呢？煮青稞，煮青稞把青稞给煮成了酒，就是把宾语给变成了这个集体业格，就是说可以这个集体业格呢可以表示主语变成了集体业格，也可以表示宾语变成了集体业格，就是变成了这个东西。这是一句，咱们再学一句，第5句，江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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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达尔居达尔居江不达尔居江不达尔居江不，这就很简单了，野驴这个也没什么可解释的，它就野驴就叫江不，仆是这个儿子，江不加起来就是这个野驴。这个藏族的野驴很有名的了，现在是这个保护动物。搭是马是吧？我那时候说过，你看那个搭上边加一个，就好像马鞍子似的，一坐这就是马。这个然就是拉宾，就是居是什么呢？居就是训练、调教、调训，就是这意思，训练、调教，把它驯养成马，就是这个居这是一个训练，训练当然不可能野驴去训练什么东西了，它是被训练的了，那就是它是一个这个就是宾语，主语现在是省略了，主语就是人了，就是人呢训练这个野驴，把它训练成什么呢？大，加一个日就是变成集体业格，就是把野驴训练成了马，所以这个驴变成了马，这个就是这个加一个集体业格。这个后边讲的这些东西啊，我们不要管它这个就是你这个古人呐，有时候他叫这个东西是那个东西，他训成了他又叫一个名字哈，他不一定那个东西就是你现在这个你理解的现在定成什么名字的东西。这个再一个就是这个故事里头呢，它有时候也是带有演绎性质的。这就是把这个野驴驯养成了马。主要这个学习就是语法意义，就是说宾语把它变成另外一个东西，可以用集体业格。这个集体业格在这个藏语里头还是经常用的。江不达尔居，江不达尔居，江不达尔居，江不达尔居。下边一句，中窝亚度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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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窝就是野牛。野生野牛，不是家养的种窝，咱们前头也出现过这个种是吧？亚是牦牛，这是这个人养的，这个西藏牦牛这很普遍了，不是保护动物了，干活都是用这个牦牛。你一进藏，那个是吧？绿色草原上都是这个牦牛啊，这个力气大啊，又耐寒，那个身上的毛很长，很漂亮。亚都这个都呢就是卡爬后边加都啊，所以呢集体业格，居还是驯养，把这个野牛呢驯养成了牦牛。你这个家养动物肯定都是从野生动物驯养来的。这是一个种窝亚都居，种窝亚都居，种窝亚都居，种窝亚都居。下边一个夏拉塔尔居，
夏娃塔尔居，夏娃塔尔居，夏娃塔尔居，夏娃也学过是鹿，爬学过，爬是公那个不对，是母黄牛是吧？它这儿呢就代表黄牛，就是整个代表了，哎，就是把鹿呢驯养成了黄牛，哎，这个夏娃塔尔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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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果娃鲁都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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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像这个鲁就是什么呢？单独读是鲁，你要降下来。你要是跟后边有一个轻声的，它就好像它升上去，后边轻声给降下来，就也形成一个大的那个三声，哎，鲁读，哎，鲁读就成这样了。哎，果娃鲁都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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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果娃是这个黄羊，黄羊好像没有家养的哈，就是野生的是吧？黄羊，哎，鲁就是绵羊，绵羊就是这个人养的了，哎，把野羊变成了这个家养的，果娃鲁都这些词这个，哎，好像也学过。最后一个拉哇然尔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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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哇是他这写的是社，那个周老师讲课的时候说也叫章子，就是一个全又一个文章的章子，章子这个也叫香樟，可能这个章子身上啊有麝香，哎，这是一种这个动物，把这个这个香樟呢章子呢驯养成山羊，哎，咱们最早的时候拼音就学过，我说你一看把它一正过来，就好像两个羊的两个低调似的，哎，山羊。所以这个呢语法意义就是说把宾语给弄成具体业格，变成另外一个东西，这个语法意义比较好，解决就是多学一些单词就行了。咱们来读一读啊。江布达尔居，江布达尔居，中国亚都居，中国亚都居，夏娃塔尔居，夏娃塔尔居，果娃鲁都居，果娃鲁都居，拉娃然尔居，拉娃然尔居，江布达尔居，江布达尔居，中国亚都居，中国亚都居，夏娃塔尔居，夏娃塔尔居，果娃鲁都居，果娃鲁都居，拉娃然尔居，拉娃然尔居。哎，具体页格，这样的页格呢就学完了。我看今天咱们不管它这个吧，咱们讲个维格。哎，咱们往下就是按时间来啊。13节是这个讲第4格谓格，哎，谓格是干什么呢？就是为了什么？就是目的，就是目的状语，哎，就是你为什么做这个？为了什么什么什么，哎。谓格的标志跟叶格相同，你看它这个拉丁管多大用，好多格都是拉丁，哎，除了这个拿以外的这个拉类助词呢，都可以作为这个谓格。谓格名词表动作的目的或对象，表对象时必须是动作对对象有利的，在句中做状语和间接宾语。这个是一个特殊语法现象，就是它表这个动作的对象的时候啊，它这个谓格就是为了谁，为了这个对象去做这个动作呀，它这个谓格是对这个对象有利的，它才叫为了他。就是意思就是说，如果为了害他呀，你不能用谓格，好像有点这个意思。就是为了他，好像就得为了他好。从这个一般这个说话意义上，好像也是这样。你要说你害他去，你说我是为了你，好像是也说不通啊，也有点这个意思。咱们来看啊，说第一个，说做不及物动词的状语谓语动词之前表动作的目的，这个比较好理解，就是在咱们汉语里头就叫目的状语啊，哎，目的从句。咱们来看第一个例子啊，贾那给米。贾那给米，贾那给米，贾那给米，贾是面积，
面积，这也很常用的，好像这个面积、地区，哎，地方地区表示这个就是一大块吧。拿是什么呀？黑的。那前边咱们刚不是那个青稞学了一个拿毛吗？说黑青稞，拿包拿毛，黑的。这个嗲是地区，这个嗲那是表示什么呢？汉地。说汉地怎么是这么个词儿呢？嗲好说，嗲就是表示那个地区，印度也是嗲，俄罗斯也是嗲，就是各个国家都是嗲。后边这个呢是给那个嗲，就好像咱们中国的国字一样，嗲就跟国字似的。后边是那个起的那个名字，起的说拿，为什么拿是汉地呢？那个藏人来了汉地之后啊，看汉人呐喜欢穿黑衣服，深色衣服，哎，所以说怎么我们不觉得喜欢穿？他是有对比的。他这个藏族人往南一走呢，就进了印度，他发现印度人喜欢穿什么呀？白衣服。就是他一看那边人们，因为他热呀，他都穿白衣服多，他就那边是那个白区。到汉地一看那冷，这的人穿那个深色衣服多，就是这个嗲那，就是穿黑衣服的人多的地区，是这么给来的。嗲那给弥呢，吉就是的了哈，弥就是人，说汉地的人，这就是这就出来了。他们界，咱们刚学了什么呀？所有的、全部的，就是这个，这就不是所有的了，这就代表就是很多都来了啊。他们界，呆猫啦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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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呆猫是热闹，好像前头学过吧？呆猫是热闹，啦就是为了这个热闹。这就是目的那个，这叫为何。错是聚集起来，错。咱们那个单独学这个前后都不要，那个错是胡的意思是吧？什么错啊？不，带那个前加字啊，好像。他们就是叫卡错。就是那个就是那个复数里头有一个复数是错。空错，对呀。是不是嘛？这个他们嘛，抽包搓，就是前后加字都不要，就单独那个就是搓，搓就是门，是吧？它就是聚集的意思。那个湖就叫什么什么搓，什么什么搓，就是水下雨都聚集到一块儿，不就成湖了吗？这个搓是什么？就是聚集，动词，就是聚集的意思。说汉地的所有的人，他实际上就是那个地方的所有的人了哈，汉地所有的人。然后做什么？这是主语，了。这个汉地的人是主语，他们界是形容词。说很多的汉地的人，动词就是错，就聚集起来了。聚集起来，呆猫啦，这就是为什么聚集起来？为了什么呀？为了热闹，为了那有热闹，为了热闹聚集起来，就是为了都来看热闹来了。这是什么故事里头的啊？这给我知道点了。这是什么故事啊？那个。就是这个藏族使者到那个时候可能是长安了哈。到长安之后啊，这个求婚，求婚这个唐太宗呢出了很多难题，因为他那个好多国家都来求婚啊，这究竟是公主嫁给那个哪个国家呀？唐太宗就想了很多办法，出了很多题，说这个你们谁能解决就嫁给谁。结果呢？是左一个难题，右一个难题，就这个藏地的这个使者呀，都给解决了。所以文成公主就嫁到这个藏地了。这个就是什么呢？他大概在这个出这些难题的时候啊，很热闹了。这个人们都很惊奇。比如说它里头有是我现在也记不清了，就是很那个奇怪的一些题哈，得在广场上弄，当场来表演。汉地的人呢都来看热闹。这个意思，咱们来读一读啊。嗲那给弥他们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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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呆猫啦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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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那给米他们姐带毛啦错。加那给米他们姐加那给米他们姐带毛啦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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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错，这个发音正确就行了。下边一句，娘擦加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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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娘，这就是读音了。哎，娘擦，这个娘擦是什么呢？这个娘擦加干是米拉日巴母亲的名字。娘擦嘎根，这个名字什么意思呢？这个娘擦呀，它是一个地方的名，这个娘丘，原来这个藏地有一个河呀，叫娘丘，就这个河的名字叫娘，这个丘不是就是水河的意思吗？娘丘这是一个河的名字。这个擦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子孙。擦这个咱们学过，擦是刺痛是吧？疼、热、疼，这个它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子孙。这个娘擦呢，就是娘丘河的子孙，就是在名字里头呢有了这个地方，这个取了一个地方的这个名字。嘎记得吗？白色的，哎，白色的。茧是什么呀？是这个是庄严，茧是庄严，这个庄严可以是一个动词，也可以是名词，就是用来庄严的那些东西。这个用来庄严的东西一般是一般是什么呢？一般就是这个佛像前头的那些旗幡，什么那个就是花果什么，这都是庄严吧，大概。哎，这个白色的庄严就是一些白色的这个神圣的东西吧，就是这么意思。娘擦嘎根就是米拉日巴母亲的名字，有这么个意思吧。其是的。仆是儿子，就是娘擦嘎根给仆他的儿子，干什么呢？这是主语，这个仆是主语，其前边都是形容词，是这个主语的形容词。仆完了，我们说了，看最后找动词，图是这个读物，这个有前加字就不送气了啊。读物是什么呢？是是不是的是，在现在的在，有没有的有。读物的意思是在有，这个意义很广。这个你在句子里头怎么用的，你来这个体会，就是肯定的意思，就是有这个东西。这个它会变音吗？对，它第二行的呀。你说最后这个？对呀。读物。对，他那个他哪个他？前加字的意思。有前加字不是他不送气吗？对吧？你是说他发音吧？对呀。他有前加字就变成不送气，所以读物，对吧？我再想想。对。你看啊，这个字的意思是在有，这个就是它的使用范围非常广，你在句子来体会。它是一个助动词，它前边是那个主要的动词是松，就是走了，哎，走的过去是什么？走了。这个说这个走了后边加助动词什么意啊？就是说有这回事儿，是这回事儿，哎，就发生了这回事儿，发生了有哪回事啊？有就是走了，就是娘他嘎根给仆他儿子呀走了，这个有走了这回事儿。然后走前头呢有一个都，
这就是集体业格，而不是集体业格位格。哎，就是说他走去干什么去了，为了什么走？哎，对了，那个他是第二行的呀。哦，你是啊，你看的这个字是吧？嗯。我读的是最后一个。哦。就是我不是说了吗？看藏文句的，先看找着主语之后啊，先去看这个最后一个，先找它的这个动词去。对，先找它的动词。现在它的动词呢，最后一个是个助动词。哎，是在有是个助动词。它的这个助谁呢？助前边那个主要动词就是松，就是走了。就是说有这回事儿，是这么回事儿，是这个娘萨嘎根的儿子呀，他呀走了。走了后边前头有一个补语，就是目的从句，目的状语，就走了。为什么走呢？图看为什么走啊？突落不度，哎，为了突落不走了。突落不是干什么呀？突是这个力量，这个力量呢是神圣的力量，神力，威势。是这个就是不是一般人的力量。这个突啊，你像这个，如果说这个，比如说佛的这个加持力啊，佛的什么力就要用突，这带有敬语的意思。哎，突是神力，威力啊。还有一个意思啊，是恶咒，就是咒里头这个就是威力比较大、比较厉害的咒。哎，恶咒。突是两个意思。lob 咱们学过，lob是学习，哎，lob是学习，学习在后边，这个宾语在前边，学习这个学咒去了，哎，在这儿就不取那个突的主要意思，突的主要意思是神力、威力，哎，这不取这意思，主要取他那个恶咒的意思。学习恶咒走了，为了什么呢？为了学习这个咒术，哎，法术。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他一请客，他叔叔说呀，不还了，就是不还了。这个你人多你就来打架，人少你就学法术。这倒是这个说的挺清楚。所以他母亲没办法呀，孤儿寡母，他一个舅舅帮他。人家那边是后边咱们还有他叔叔有很多儿子，有很多朋友，人财大了，他就有这个依附的人呐，人多势众，打不过怎么办啊？他母亲没办法，只好让他去学法术。他母亲给他的这个命令就是：学不会法术报不了仇，你别回来见我啊！他这一走啊，他母亲更惨了，就剩他母亲自己了。所以这个母娘日巴经常就怕人们欺负他母亲啊，他就经常这个往回捎个话啊。我在这个啊，我学法术去了，哎，那些人们就纷纷传言了，说那个娘他敢给那儿子呀学法术去了啊，你这个不能这个随便啊对他们去如何，然后学回来了不得了，哎，他故意那个让人们传那个话，哎，这个咱们来看看整个这一句啊。娘他敢跟给普，这是主语，突罗不读是目的状语，诵读，哎，有这么一回事儿，这是人们的传言啊。这个咱们来读一读啊。娘他敢跟给普，娘他敢跟给普，突罗不读诵读，哎，这个娘他敢跟给普，突罗不读诵读，娘他敢跟给普，突罗不读诵读，娘他敢跟给普，突罗不读诵读。娘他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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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普，突罗不读诵读。
就是让他给他的儿子去学法术去了。这是一个。我看今天的时间啊，再学一句吧。说这个做及物动词的状语，前边是不及物动词了，表目的。做及物动词状语呢，也是表这个目的。这就是实际这个就是这个叫位格是意义没有变的，也不管它及物不及物了。咱们来看啊，卡日，我想一下啊，卡日这是一个整个一个单词，就是这个舞蹈。卡日这是这两个字母合起来是舞蹈。达哇了，达就是看，这个学过，达就是看。爬后边这个爬，达哇一加爬就是名词化，就是把这个动词名词化。名词化之后呢，就可以在它后边加的呀，加这个什么格助词啊，就可以加了。达哇就是看，拉就是咱们说的这个叫位格，就是为了看舞蹈，看在后边，这个看什么东西，宾语在前头嘛。为了看舞蹈，为了看舞蹈干什么呢？准备套是这个举着拿着，套是举着拿着，持那个经里头翻持，举着拿着什么呢？那个准这个煤是什么呀？煤火，地水火风嘛，煤是火。准是什么意思呢？准就是点的意思，点火的那个点。这个点火的点，点燃的点，跟这个火合起来就是灯，点火就是灯，把火一点起来就是灯。那个时候可能都是那个火把了，那就叫灯了。在外边，就是它这叫持灯，点灯。实际上估计啊，也许是灯吧。那个后来先进了，也许做成灯，灯也是把火弄成那个弄个灯笼弄成灯哈。整个意思就是说，没有主语，就一个谓语是托，是拿着什么呢？拿着灯。然后呢，有一个补语，就是目的补语，就是为什么拿着灯呢？拉为了卡尔达哇，就是说看那个舞蹈，为了看舞蹈是灯。意思比较好理解，咱们来读一段啊。卡尔达哇了，准备套，卡尔达哇了，准备套。今天那个咱把学过的读一遍吧。我看今天学句子不少。13页最后一句。南郊巴拉塞尔小康亲。南郊巴拉塞尔小康亲。乔毛了塞尔小墩皮。翻过来。却给俺了色东莽包秦巴音。却给俺了色东莽包秦巴音。七卡雅的七加上却给俺了色东莽包秦巴音。下边12节的第一句。卡塞莫秀图度狗。
卡塞莫杜土土根，卡塞莫修土土根，卡塞莫杜土土根，土江些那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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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土根。下边一句，人他们界抽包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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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边一句，就出南给骆驼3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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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养通度松，不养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不养通度松，不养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九马养通度松。下边一句，相别内那个毛忙包强度绝，相别内那毛忙强度绝，相别内那毛忙包强度绝，相别内那毛强包强度绝，相别内那毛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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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包强度绝。15页，江部大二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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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国亚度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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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夏娃耙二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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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果娃鲁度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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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娃然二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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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边13节，加纳给米他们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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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呆毛拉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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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纳给米他们见，呆毛拉错，加纳给米他们见，给呆毛拉错，加纳给米他们见，呆毛拉错，加纳给米他们见，呆毛拉错，娘擦嘎干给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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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吐落度诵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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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娘擦嘎干给铺，吐落度诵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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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一句，卡尔达瓦拉准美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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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今天就到这儿。